这台底盘代号为167的奔驰 GLS， 是深圳大哥改款后第一批买的，没想到行驶了不到5年，车辆就趴了下去。于是打电话咨询了 4S 店，4S 店说这是空气减震漏气了，换2条报价5万多，同时还要等1个礼拜配件到期才能装车。但是这台车现在都是用来商务接待，家用很少开，觉得换原厂的不划算，于是打开手机查看哪里有维修空气减震的地方，一搜就看到了我们。在看了我们几十个案例后，发现我们不但能保证质量的情况下，一盏茶的功夫就能维修回去，维修好不满意分文不收，车主二话没说就开了过来。接着师傅会使用专业的设备将新皮囊与铝壳扣压回去。视频看到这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以防下次不时之需。最后按照原厂的方式将修好的气包与机芯组装回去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